老先生大德以及感谢。声太小了并没有他。从每一次开始惊天动地。我谢师德老先生大德，感谢各位先贤给或者机会学讲。今天就是一个经典讲这个楞严经。那或者准备来准备说讲那个维摩诘，维摩诘经啊，对吗？有听过维摩诘经啊？那因为我们这个楞严呢，大概也要有1年的时间才讲得完。那1年这个讲完了以后假如说后学还在的话，然后我们就讲楞严经，讲那个维摩诘，维摩诘经。因为维摩诘他是在家居士，那帮助呢这个释迦牟尼佛来度化呢我们娑婆世界的众生。那这个维摩诘呢，他是那个东方琉璃世界那个佛经。生理，那我们生理角常无异关系。是没办法，可是要我们不起心动念，这个可以。不起心动念了，有金丹，有金金克，好者不要随口应那个才不好做。我们不起心动念是很困难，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佛度众生最重要的就是要度我们念头。了解说戒定慧神通变化，我们自己本身呢都已经记住了，都全部有，都不缺欠了，不离汝心，这一些都在你的那个心胸之中。那么一切的烦恼业障本来空寂，就是没有烦恼也没有业障，他们本来呢都是空寂，是我们自找。一个看他讲，你是在讲啥都不懂的，可是懂的时候是不是很高兴？我们这边呢或许很赞叹，为什么？了解说戒定